时隔3个多月，福宝终于再次恢复展出。这突如其来的惊喜让无数姨姨舅舅连夜赶往神树坪，早早等在门口，就为了第一时间看到公主的展出。福宝呢，也是迫不及待的想与大家见面，在望福洞走来走去，催促奶爸快点给自己开门。虽然暂停展出已有107天，归来仍是顶流，不仅有官方的直播，现场的人流也不少。福公主出门，先是围绕墙边走一圈，先是到处闻闻，回忆熟悉的味道，再绕墙边走一圈，与每个好久不见的姨姨舅舅打招呼。招呼打完，福猪猪注意到了可以爬的树，高兴地爬上树，爬树的方式依旧是兔子跳。看到这一幕，超级怀念啊！终于可以坐在树上静静眺望远处了。每天看到神树坪美丽的景色，福公主的心情应该会不错，还开心玩起了水。玩到后面开心到摇手手，官方也正式回复了福宝抽搐的原因。经检查后一切正常，抽搐是常见的一种生理反应。来到王，你现在好积极。我们现在是5到1个人。不是一个位置很好。因为他这个高嘛，他先吃哪里的水 ？Oh my god！ 啊！
手不要伸过去了啊！走近哈。未来它就吃了。给我一样。哦，